一个细族都是爱上了他的目标，下场真的会很惨。我记住，你叫云为山。云为山，真是个诗情画意的好名字。公子羽现在可满眼都是你，可我最终还是会服了他。你果然是无不知。你会把他的灵尊彻底捏碎。只要你想，我可以放你自由。你怎么这么傻？白云，那你喜欢我吗？